今天我们要来介绍一下这三款马桶净水器。我们会说到它的作用原理、构造，然后以及优缺点，还有它的价格。各位朋友，大家好。那我们今天呢，手上刚好有三款的马桶净水器，分别是这一款，这个是有浮球式的，这是比较传统式的；这一款呢是无浮球式的；这一款呢说是压力设计，所以应该是没有浮球在里面的。我们今天会来介绍这三款有什么不一样，以及它的作用原理，还有分析一下优缺点。请各位务必耐心的观看，或许你可以从中获取一些知识哦。左手边这一款呢，就是最传统式的这种浮球设计，它主要就是靠这个浮球的浮力来控制这个阀门的开启或关闭。其实它这个并不是直接开启或关闭阀门，它这边是一个泄压孔，它只需要把这个泄压孔呢，把密封住，就会让这个里面的压力增大。然后让里面的止水的橡皮呢往下挤压，止住出水孔。它连接软管的部分是在底部这边，软管会从这边进水。我们现在来看一下这个无浮球式的设计，它的进水部分也是从这个底下。说这个是无浮球设计呢，不过它的原理是跟浮球是一样的，搞不好它是有一个内置浮球在里面。总之，它就是靠这个水的浮力，水大概会溢到这个地方，在这个蓝色的再高一点点，这个东西呢，它就会往上浮。往上浮的时候，就会联动这根杆子。它跟之前那一款一样，它是会做动，然后密封一个泄压孔。泄压孔被封闭之后，这个上面的压力就会增大，往下压迫有一块止水橡皮止住这个进水。它的进水孔在这边，它的水从这边进来，进来之后出水孔是在这个位置，这边有洞，它会从这边注水到水箱里面。所以这一款其实它也是靠浮力来控制这个杠杆结构。这一款有浮球式的呢，它进水在这边，那它的出水是在这个位置，跟这一款设计是差不多的。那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一款，发现这个进水孔的地方跟另外两款不太一样。你看它这个地方进水孔就单纯是个洞，空空的。这一款也是一样。诶，这边有一个这种奇怪的设计，我们来看一下，把这个拔出来。感觉这像是一个滤网的东西，它应该是可以过滤掉一些杂质。这一个洞一个洞，水从这边进来之后，从旁边，然后就会经过这些滤的这个洞，可以滤掉一些水中的颗粒状的杂质啊，或是铁屑之类的。因为有一些比较精密的设计呢，它会害怕这个杂质或者是颗粒状的东西呢，卡在它的这个结构里面。那不知道它这个设计是不是单纯过滤，还是说它这样子设计可以降低这个进水的声音？除了进水孔设计稍有不同之外，它的出水孔设计也不太一样。它的出水孔设计居然在这个两侧，这边一个洞，然后以及对面这边一个洞，跟这一种款式设计完全不一样。它的这种设计，我们刚说过是在这个底下，这一款呢也是在这个底下。这个在网页上面介绍也说超低出水孔设计，减低扰人噪音。不晓得这种设计是不是真的可以降低噪音？再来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水位调节的设计。好了，它这个旋转钮呢，可以调整水位的高低，靠着旋转这个像塑胶螺丝的东西。因为当我们顺时针转紧的话，这个浮球只要浮一点点，就会盖住这一个泄压孔。当你逆时针转松的时候，它的浮球形成就会变得比较大，这样子水位就可以变得比较高。那我们再来看看这个无浮球设计的款式，它这一根本体呢是可以做长短的设定，不像传统式的，它的长度就是固定这么长。调整的方式呢，就是把这个
红色的这个卡榫往下，像个开关一样往下扳，然后这个本体下面顺时针转之后，你就可以把它拉长。如果说你的水箱是细长型的，或者你的水箱是扁的矮的，它就是可以符合你的需求。相较于这种传统式的话，它可能就没办法。那像这一款的话，它拉长的话其实长蛮多的，各位可以比较一下。下面对齐的话，你看上面长出一截。所以我们在安装这一款之前，我们要先设定一下这一根杆子的长度，这个属于是初步的设定。它另外它也是可以做水位高低的微调，这个地方有一个白色像螺丝的东西，转动的话这个蓝色的部分就会往上移动或往下移动。所以安装这个之前先做初步的高度设定，装好之后我们再来使用这个微调水位的高低。这个调整水位的方式就是转动这个红色的旋转钮。所以这三款都有可以调整水位高低的设计。有一些朋友呢，为了要让这个马桶省水呢，他会在马桶的水箱里面放入这个装满水的保特瓶，这个算是一个土方法，也不是说不可以。那既然我们这些净水器都有设定水位高低的设计，我们就不需要用那种土方法，是不是太土了？再来我们来分析一下这个各个款式，我觉得它的优缺点。这个款式传统式的呢，我觉得它最大的缺点呢，就是它这个浮球的设计，这一颗大的球在这个水箱的中间占空间。另外这个呢，你看浮球这样子用了一阵子之后，它就会变成这样，感觉好像脏脏的，这样很恶心。因为这一款跟这一款其实止水的方式跟做动的方式其实差不了太多，只是一个是整颗很大颗的球，那另外一个把它设计成像这样子，比较省空间，比较美观。这一款我目前真的还没有使用过，我也是看了说明说它这个很安静，所以想说试一下。我们在下一集的节目中会有实作，然后测试这一款的声音的大小跟这两只有什么差别。那至于这一款到底好不好用呢，可能要等我用一阵子再来向各位报告。在安装方式上面呢，这三款其实基本上是一样的。那我以这一款为例，这下面会有一个塑胶的螺母，我们安装之前需要先把它卸下来，卸下来之后这边会有一个塑胶的垫片，这个都是属于在下半部分水箱底下的部分外部。这一块橡皮呢，就要直接接触水箱的内侧，这样子插入水箱的圆洞之后，这个垫片先放上去，然后再把这个塑胶螺母给锁上去。这个部分要稍微注意一下，我们转到最后呢，用手转不动之后，可以稍微用钳子稍微把它加压破紧一点点就好了。锁紧之后做测试，水不会从这个周围渗出来，这样就 OK 了。那这一款设计也是一样，但是我发现这个来的时候它少了一个塑胶垫片，我不知道它这是原本就不需要这个塑胶垫片呢，还是说它漏掉了。因为有这个塑胶垫片是比较正确的，如果这个塑胶螺母直接接触陶瓷的水箱的话，你在做旋转的时候会非常的吃力，加上一个塑胶垫片，你等于是在光滑的塑胶面上面做旋转，这样子会相对的轻松很多。最后我们再来说一下这三款的价格，网络上面的价格大约是这一支单纯的这一支的话应该100以内，那你这一支必须要加上浮球嘛，这一支加上浮球的话基本上也是大概150了。那这一支呢，网络上也是150，这一颗的价格呢，网络上面大概是450到500块，这两支的价格差不多，这一支的价格高比较多。我们下一次的实作呢，就来证明一下，看这个值不值得买。今天我们马桶净水器的部分就跟各位介绍到这边，那我们下一集会有实作跟实测的部分。感谢各位耐心的观看，如果喜欢我的影片记得帮我按个赞，然后分享我的影片哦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